姐你好，这个卖的是什么呀？疙瘩面。疙瘩面。对，咱这个疙瘩面是象征是个特色。这个先把它扯薄一点是吧？对，三的时候要薄的、厚的都有，一共3种。这个是咋卖的呀，姐？7块钱一大碗，不够了可以添说是不要钱。那给我来1碗啊。好的。还要放西红柿的是吧？对，西红柿也是疙瘩的灵魂。这个里面绿色的是啥呀？小茴香果秧和到面里边，比较入味，好吃。这里面还放豆角茄子是吧？对，那个南瓜丝，还有那个面粉煎的茄子，比较香，好吃。这个放的是啥呀？这个是京菜叶。京菜叶。对，这个是疙瘩面的灵魂。如果那大锅，这样1碗7块是吧？嗯，对，7块钱。谢谢啊。